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来，我们先来看看今天我们的情感疗愈团来了哪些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于波红。爱情没有标准答案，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标准感受。大家好，我是新唐米娜。愿有情人相爱容易，相处不难。认真倾听，真诚服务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川。大家好，我是曹鹤阳。情感生活遇烦恼，打开电视看爱宝。好，哎呦，说得好。大家好，我是严品红。爱情没有保质期，用心经营才能收获长久的幸福。接下来就让我们请出今天的2位嘉宾朋友，有请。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杨先生，40岁，来自黑龙江，货车司机；张女士，39岁，来自黑龙江，专职宝妈。他们的感情遇到了什么难题呢？2年前，他弟弟结婚，他自作主张把家里的20万积蓄全给他弟弟了，都没和我商量。我在外面那么辛苦赚钱，他一点也不心疼我。我感觉他就是因为我把他辛苦挣的20万块钱给我的弟弟做彩礼了，他就是总是躲着我，他就不愿跟我沟通，总是热脸贴冷屁股。自从这件事以后，我很难相信他了。我感觉我最信任的人背叛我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今天为什么来啊？对于我婚姻，我现在我特别迷茫。我俩现在已经冷战2年了，我就感觉你说我俩现在岁数也不这么特大，你说一直要这么走下去，我就对于我的心理压力也不好，我就感觉对孩子对家庭的压力都不他妈太好。所以你们结婚几年？我俩结婚已经快20年了。结婚快20年了，冷战几年？将近2年了。将近2年。对。那发生了一些什么呢？我就是把他辛辛苦苦17、8年的打拼的，就是所有的积蓄，就用在我娘家给我兄弟做彩礼了。多少钱啊？20万。那当时先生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你咋想的呀？我妈要我弟前，我弟吧比我小了9岁，现在他们年纪也大了，这个就是我家里一块心病。你说那么大了，我寻思要是能订婚，说媳妇儿，我和我的父母不也就了一块心事了吗？所以我就自作主张的，我就把这个钱就拿出去了。那您是怎么发现钱没了的呢？我给人家开车，我我自己买一台车，自己开啊，这拉货，完了跟我哥们儿去看车去了，看完车也相中了交款。完了，我往家打电话，因为我媳妇给我转，就说的那啥呀，不让我买，就因为这事儿吵架。后来我媳妇说了，说把这钱给我小舅结婚用了。我说的，那你就给他用了，再说你得跟我共同啊。20来年就是攒的这些积蓄，在您的心目当中是未来20、30年的一个生活的保障，那个车是吧？对，等于未来的生活计划完全被打乱了。对，你没有愧疚吗？我没觉得我愧疚啊，我的兄弟不也是你的兄弟？当时我俩在一起的时候，他也跟我说了，他说能帮一把呀。你说现在我把这钱拿出来，你说他就跟我这么生气啊？关键是你不能把这个那啥呀，所有的积蓄全给你兄弟。那你还是没拿他自己当亲兄弟？你要当亲兄弟，你能咱们也有家，再说咱们还有那啥呀，孩子啥的呢？那发生了这件事之后，肯定夫妻感情就不好了呗。是。对于我就特别冷战，我现在就想跟他沟通，我都沟通不了，他就特别躲着我，你知道吗，老师？躲着您是指什么意思呢？是不回家呀，还是怎么了？他回家也没有原因情了，对我的态度也不好了，他也不像再早了，再早你说逢年过节啥，每次都给我惊喜啊，现在一点惊喜也没有了。那么先生现在就是您是开大车的小车的？开大车呀。开大车的。过去多久回一次家？过去也就是1个来月吧。这2年呢？这2年有时候我跟你说时间长点。您是不愿意回家还是怎么了？他就是各种借口，你知道吗？回家也是看看孩子。毕竟在外边咱为了挣钱嘛。你那不是为了挣钱，你就是为了躲了我。给人家开车，咱必须得有时间的，是不是？躲着您有什么不对的呢？你把我20多年我们共同的积蓄，在没有跟我商量的情况下全部拿走了，那您给兄弟这个钱算是借呀，还是算是给呀？我当初也没说是借，也没说是给。那道理是什么呢？在您的心目当中是什么呢？我应该就是你说我应该是给他，因为我兄弟媳妇那阵我答应人家了。你说我现在要往回要，
我的兄弟媳妇现在对我的啥想法？你说我俩现在已经这样，我再往回要的话，那我兄弟家我也害怕他们破裂呀。就是你宁可牺牲自己的家，也要成全兄弟的家，是这意思吗？我认为他应该体谅我一些呀。20万块钱，那人家不说吗？有句话不说了吗？家汉家汉，穿衣吃饭呢。那我都嫁给你了，你是不是应该什么都管着我呀？按你这个逻辑的话，他是管了你了呀，他没说管你兄弟啊。之前他跟我口头也承诺说帮一把呀。人家说帮一把不是付出所有、帮一把，我没说把这。那你说因为我的父母年纪也大了，我寻思你说我替我父母分担，这不是理由啊！你刚才说你没有把他当亲兄弟，但你把他当亲老公了吗？如果当亲老公，你为什么不和他商量呢？其实我也想跟他商量，我不也是害怕他不同意吗？我兄弟哪天万一要翻身，他不能不管我呀。那我们现在明确几件事儿吧，你跟你兄弟说的到底是借还是给？当时我承诺是给。就是杨先生有没有跟你妻子提过说把这个钱给要回来？提过。他怎么说？他不同意。那你说我兄弟要再散了，你说我俩再不这么啥，我也为我考虑。你说我妈和我爸那么年纪都那么大了，他受不了这种打击呀。因为这个事儿吧，就是我买车，后儿都成一个笑话。人家说你没钱，你买什么车呀？那你买车之前，你为什么不跟我商量一下？你直接你把钱拿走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跟我沟通呢？那你之前不吵。问先生啊，就是按你妻子的描述，我们基本听到的是说，这个钱没发生之前，先生对妻子是特别关心的，是还是不是？那确实，我俩你也承认是吧？嗯，承认。那你老婆对你好吗？好，也知冷知热是吧？对啊，但是发生了这个事儿之后还那么好吗？他说我对他不知冷知热，我现在我都不知道我该怎么对待他了。就是他在外边开车，白天给他打电话吧，哎，他说他开车呢，那你一开车，我确实不敢给你打电话，那我就晚上给你打吧。半夜给他打电话，他又激愤了，他说他心跳，他说好不容易睡着的，你说他开车白天开一天车了，晚上必须得休息。那我休息好，我给人开唠啥的，那么好干的吗？那我应该怎么这钱那么好挣吗？不是，你们孩子多大啊？我家2个，大的已经18了，小的刚7岁。家里的孩子知道你们这点事儿吗？知道。现在孩子，我感觉孩子现在也挺压力，也有压力了。老大有压力，老二有压力。老大老小他不懂啥呢？老大有啥压力啊？家里条件现在不好了，补课也不补了。不赖我，那他现在学习忙，我就心想给他停一停嘛。那孩子对这个事儿怎么看呢？说过吗？孩子跟我唠过，他说他爸说压力大，说爷爷奶奶岁数也大了，人家都1个孩子，你说咱家是2个，我爸压力你帮体谅体谅，那我也想体谅，事情已经这样式的了。老大是儿子还是闺女？2个都是女孩。你们怎么想呢？我现在我是怎么想的？我寻思你要是能跟我过，你就好好过；不能过，直接你就给我扯证就完事了。就这么一天，那谁能受了啊？你这打电话也不是，不打电话不是。头一段时间他回来，你说我寻思我准备一桌好吃的吧，都是他爱吃的，是什么海鲜呢？他爱吃牛肉。我不跟你沟通是咋呀？你自己心里没数吗？那我有啥？那啥事还过不去了吗？那一过2年夫妻，人家都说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。你20年的积蓄，你为啥现在孩子有压力呢？孩子不看别人，咱说的别人吃好的，那不还是你没能力挣钱吗？你要是多挣点，那何必用这20万块钱？谁家能用这20万块钱记个2年呢？来，我再问一下，那个杨先生，你还想过这个日子吗？他老家伙都提出来，他老不干，不为孩子考虑。现在还继续那啥呀？那你就这么的老家就这么冷冰冰，你说他那脸呢？你说天天见孩子一个脸完，见我又一个脸，你说。张女士，你觉得这件事你真的没错吗？因为这事儿吧，孩子有压力，我因为我没有太多错，我老弟也不可能不翻身，翻身的时候他不可能不管我吧？他现在不是说他刚结婚1年多，我这个兄弟媳妇现在还有身孕，你说我现在怎么能吱声说朝他要这些钱呢？你说。那你觉得到底这个媳妇儿是给谁娶的呀？当然是给我兄弟娶的了。拿谁的钱娶的呀？应该是我俩共同的呗，我不能说是他的，也不能说是我的。那你为啥不跟他商量？我之前我是想跟他商量了，这我兄弟那阵儿他毕业的时候也没有啥工作，现在找工作也挺难的。他给出的主意让买出租车的，那买出租车完后我手里的钱也不够，完了我就跟他商量拿3万块钱。他当时是答应，他脸子就是很不高兴。我婆婆和我公公给没给？在我答应给了。没给，答应给你的脸子不也不高兴吗？那就相当于你老公给你弟找了个工作呗。也不全是他找的，一个出租车10多万块钱，他就拿3万块钱，完了他还跟我这样似的。所以女生的意思是，如果你先生还是对你这个态度，宁可不过了，是吧？我不是宁可不过，我就想让他跟我好好过，态度好一点。毕竟找好工作。凭什么要跟你好好过呀？你这欺负人都欺负的真都听不下去了。如果这20万
买了这个大货车，我不用给人交份子，不用开别人，我以后的收入会翻着番更多。我自己有车了，你同不同意他花这20万？那我是同意。所以啊，同意钱没了，钱没了你就记住那一样，你贷款买不行吗？你弟为啥不贷款娶媳妇儿啊？我妈年岁大了，贷款也费劲。跟爸妈年纪大没关系，那他也可以说，他贷款，他爸妈年纪大了。那何况你们还有孩子。我问个问题，家里头是只有一个人收入吗？是吧？主要劳动力。咱举个例子啊，咱这说不好听，别不爱听。如果有一天他干不动了，突然出了意外，家里挣不了钱了，家里1分钱都没有了，你怎么办？我认为他体格还算行。不要认为，天灾人祸这个词不是白来的。咱就说，突然有个天灾，你怎么办？这家是不是就完了？那我多少我得指我弟弟点，我弟弟也不是不管我。你说他在外边一年跑车，家里大事小情还有毛病啥，都是我弟开车。你都说你买那3万块钱，是那年老太太你说心脏病犯了，不也是我弟弟送的吗？是这方面他帮忙了，我也挺感谢他。但是你再感谢我也不可能说咱说的我自己的那啥生活行，现在打乱了。事儿反正就听明白了，听明白了啊！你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好不好？你别老是你那一套了。恕我直言，你们这段婚姻，即便不散伙，这个日子也很煎熬。20年婚姻，20万钱，2年冷战。关键的是，在这个问题上，你没有道理可言。我就觉得我俩就缺少沟通，我就感觉我沟通的确没有办法跟你沟通，你根本不沟通啊！你拿20万的时候，你跟他沟通过没有？如果那时候沟通，那可能结局并不是今天这个状况啊。你到今天为止，你不认为自己错，认为你丈夫抠门，你不顾亲情，那是我亲弟弟，你有这样的一种认知，永远化解不了，你永远找不到说对不起的方式的。作为丈夫，你自己做选择，你认为你真的承受不了，忍受不了，可以离开这个家。当然另外，我还是认为冷战不是一个办法，至少它不是一个好办法。有问题有矛盾，我们要化解要解决，该离就离，不离该怎么过，当然态度就要看你的。那我对这家感觉我也没少付出。你说我家现在2个孩子，一个上高中马上考大学了，还有一个上1年级的。吃亏的话太多。对，不离是咋回事？他惯着我这个脾气吗？不离吧，是因为孩子。那你要是靠这个，到的这孩子就是心理压力，他有个阴影。再一个，大的要考高中了，能理解。这学习他也那啥得下降。那你也得考虑我好处，我就抓这一件事就不放。那我对这家付出少吗？那之前我要是咱家老2家，我不也一起跟你奋斗了吗？这不因为你妈体格不好我才下来管孩子的吗？那我这一天我就感觉我也挺苦啊。咱这个事儿吧，这样说吧，20万里头夫妻共有财产，你自己想做个主送给你弟弟，可以，你10万送给你弟弟，另外的10万帮你老公要回来。这是你老公的钱，你没权利，就算是离婚，你也得把这个10万还给他，因为你动用了夫妻共有财产，做不做得到？那我得试试。做不做得到？没有什么，2年了你都没有想过，2年你都没有意识到你侵犯了自己丈夫的权利。你拿自个儿的钱帮娘家，你丈夫如果拦你，我们说你丈夫不对，但你直接把丈夫的钱也给裹走了。他之前说过他的就是我的呀。法律不这么认为啊。我的是你的是不假，那是你的，是你的不代表是你弟的，是你弟的不代表是你弟媳的。那你说你那20万不是娶你弟媳用的吗？说不定那20万是当彩礼给了弟媳家的娘家去了。那他没有，应该管他是怎么样的，你的丈夫有没有权利至少主张回自己的10万？他主张过，我就先考虑。我就问你的叫做有权利没？应该有权利。你有帮着丈夫去主张过没？没有。为什么不？因为我就考虑我兄弟媳妇带孩子，现在不，因为你觉得你没面子。你那么爱你兄弟媳妇儿吗？一个素人跟你素不相识的人，就因为你弟要娶她，他成了你家人，你不就是充大拿吗？在弟弟面前，你看我能帮你安排人生，一会儿指挥你买个出租车喽，一会儿你娶媳妇儿没钱喽，有我呢。
不就是在自己的家庭里头，因为弟弟是个男孩，自个儿是个女孩，不受待见，非得好给全家人看吗？我嫁了一个男人，可能你们觉得我男人不咋地，但我们可以，我们可厉害了，能在我弟娶媳妇儿的时候，你看我就拿20万，我不找你们还，这不就是自己想吹个牛，逞个大能耐，结果把老公坑了吗？坑了以后老老实实承认嘛，我只能做10万的主，那10万的主我做不了，别人也能理你10万的人情吧？你帮你丈夫讨回这10万有问题吗？连这点脸也不用撂下吗？口口声声说自己没错没错没错，有什么没错的？你耽误了丈夫的工作吧，你耽误了丈夫的梦想吧，你让孩子也连累着你们的人生里吧，就因为你弟要娶媳妇儿，所以你们家要离婚，对吗？我没想跟他离，我就寻思你没想要离婚，但是你却要伤人家，对吗？我伤是伤了，我也不是故意的。啊，我要是跟他道歉，我还不如就是那啥了。我现在我就你刚刚嘟囔的什么？如果让我跟他道歉，我还不如跟他离婚呢，是吗？我就感觉是这样式。当时我这脾气不也都是你惯的吗？当初你说我就惯我小性子吗？这样的老婆离了是可以的，好吧？这样的老婆离了可以，不劝了，离了吧。我这脾气是你惯的。对呀，你这是已经蛮不讲理了。我就是差孩子，我实话说啊，我有点不知道怎么去评价这事儿了。我不动气啊，我理智的说一下啊，我觉得这3个字不要再说了。你一直强调我觉得，你就没对过。你没发现老师们都不让你说话了吗？就是你觉得如果对的话，你俩就不至于这样啊。这是第一个问题啊。第二个问题，他惯你这脾气，咱再往前倒你们俩的对话，你是说这1年多将近2年，他才开始跟你冷战的？对，因为什么？因为这个钱的事儿。但是你凭良心说，在这2年以前，他对你是这样吗？不对呀，我说啥的是啥呀？那你还会跟他说啊？我这脾气也是你惯的。你那会儿应该是很开心的。那我俩日子多好，我老公就是宠着我就惯。你是不是这种想法？是。那你这会儿因为这2年的愤怒，把之前的18年的东西全抹杀了吗？我也没抹杀，我也想对他好，他不是。但是你刚才说出这句话的时候，我的脾气你惯就已经不理智了啊！咱先冷静一点。我能理解，作为一个姐姐照顾一个弟弟，你的出发点是什么？但是你凭良心说，你爷们儿开大车挣钱辛苦不辛苦？辛苦，辛苦。好，你们结婚了20年对吗？20年存了20万，把家里的吃穿用度，包括养孩子所有的开销刨除。20年存了20万，我可以理解成1年累死累活1整年，我们才存了1万块钱。你老公拿出3年的积蓄给你弟弟用到出租车里边了，你的回答是啊，你不才掏3万，才掏3万，那3万是用3年存出来的。好，这是第一个事儿。第二个事儿，你们家老大是不是要考大学了？马上考大学。大学交学费钱从哪儿出？老公现在哭重新挣。对吧？不否认吧？本来家里有底子，可以掏钱，孩子补习考一好大学，1万块钱补习班，家里有20万呢，我掏1万就供你最后冲刺，有没有底气？你等于帮你弟弟的同时，你把你们家拆散了。这么分析下来，你能听懂大家在说什么了吗？你知道你老公的愤怒在哪儿了吗？你连底儿都没留，20万留10万，帮你10万，怎么了？你说我弟弟早晚得翻身，我得指着我弟弟。你前20年指你弟弟了吗？你不指着老公辛辛苦苦挣钱给你们供成这样的吗？他不宠了你18年吗？其实他当时他也惯着我弟弟，我一寻他惯着你弟弟不是冲着你吗？你得说我老公又宠着我弟弟，我更应该疼和我老公，有事儿我得商量。你为什么瞒着他动这20万呀？就证明你心里已经知道他再宠你弟弟，他都不会让你把所有的家当拿出来。关键是你们俩还有俩孩子，正是用钱的时候，你心里全明白。你这会儿在这就是耍混，我这句话很难听，你现在等于是在耍混啊！能咋的？你能把我咋的？我动就动了，咋的？我帮我弟弟，我有错吗？我帮我妈身体不好有错？不是，道理不是从这边讲的。你老强调你的这个委屈跟你的想法，你觉得你俩好得了吗？我费了半天口舌，其实在给你解释这个，你不要老顶撞别人，就是因为你顶撞，你们俩才沟通不了。你们俩才闹到今天这一步，我不说教，我只是帮你从我的视角把你们俩现在这现状分析完，听听其他老师，我就说到这儿。首先，我认为啊，妻子，你真的是欺负老实人。过去没发生这件事，10几年前你就一直欺负他，只是他老实，他不计较。
大事小情全听你的。我估计跟公公婆婆也没有那么和睦。但是他前边认为我媳妇儿给我生了2个孩子，我出车回来给我做口热乎饭，我有一个家，这是一个好男人。我让着他，他想怎么着怎么着，我把钱全给他，是不是？确实。你欺负他欺负惯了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兔子急了还咬人，好人的底线被践踏了，他也急眼。你欺负他欺负到把钱都能全部背着他给了你弟弟，他还在忍着。他还在出车赚钱养2个孩子，他还说我不能离婚，我为了这个家，你还要欺负他，说你再给我冷脸，我不跟你过了。我告诉你，老实人，人家是踏踏实实在干，你还真离不开他，他离开你没毛病。40岁肯干，有技术，人踏实靠谱，真不跟你过了，你找谁去？就你这10多年没上班，自己一点不知道社会上有多么的艰难。我跟你讲，你出去没2天就被人骂得天天哭着回来，你就知道你家老公有多好，你怎么欺负了他。第二，愚昧无知，什么说我把钱给了我弟弟，怎么着我弟弟将来要翻身肯定会养我的管我的，你快拉倒吧。一个快30岁的年轻男人结婚，掏空姐姐家的家底儿，他是个知恩图报的人吗？知道姐姐今天因为这20万家里过得支离破碎，本来那么宠爱姐姐宠爱弟弟的这么一个姐夫冷言冷语不回家，他要但凡有点感恩之心，有点作为男儿的能力，他每个月给你5000几，我慢慢还你。你跟姐夫说一声，这叫一个将来有出息的弟弟。咱哪怕这10万赞助了弟弟，让弟弟有幸福的人生，你都值得。你这伏地魔伏的，只能培养出来一个根本不劳而获、不求上进，这么一个没出息的弟弟。你就算为了你弟好，这个钱你都应该要。你把态度都拿出来，你老公这么老实，一定会原谅你。你现在还在那颐指气使，还说什么我就这样了，你爱过不过离呗，以后有你苦的日子。所以20万不是人生最重要的事儿，但是20万可以考验我们夫妻之间相处之道，彼此那颗心。希望你把你的心变成一个宠爱老实人，而不是欺负老实人的柔软的心啊！赶紧去办吧。我回去我跟我兄弟商量商量，1个月那多少还点，我也不想让自己家散。我这样，我再插一句啊，刚才我们没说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补充一下啊，就是你弟弟很快就会跟你要钱了，马上就要生孩子了，对，马上就会开始跟你要钱了。我觉得几率很高，完全可能，对，几率很高。你想2年来你们冷战，你弟弟能不知道吗？你的2个孩子都知道你们是为什么吵，你娘家不知道吗？他们自己都没有一点觉悟，叫做主动给来哄好姐夫吗？刚刚你有一句话把我听得很寒心，就是我让你好好跟你丈夫道歉，好好说，你说让我去跟他这样说，那还不如离了个婚。其实我也就是吓唬吓唬他，来了该咋是咋的。所以欺负老实人吗？到这儿还欺负呢？为啥不能服个软呢？咱那俗话怎么说的呀？打死犟嘴的，淹死会水的。那我是给你服软，不是没给你服软。他老家他就是这么冷。第一个态度不真诚，第二个你没拿出你的实际行动来，你就是嘴上说了一下，那叫服软啊！我就因为他应该宠的我，该咋是咋的。你是不是特别喜欢讲道理？我不是特别喜欢讲道理，我那阵儿就是你到底是个讲理的人还是不讲理的人？你要是讲理的人，咱讲理的聊会儿天儿；你要是不讲理，咱不讲理的聊会儿天儿。您说吧。那谁不想讲理的聊？你说我你是讲理的对吧？好，接下来我跟你说，在你谈话里面有几句话，每一句话，如果我是你先生，我能跟你离100次，我都愿意跟你离1000次婚。我20年什么都不干了，我这20年就为了把这个婚离掉，我就为这一件事奔走，我都得离了。第一句话是这样的。闺女上不了补习班了，家底子遮没了。你的原话是，因为她现在学业很忙，不需要补习了。第二句话，如果你有本事的话，我这20万就闹得家散了吗？说明你是个没本事的男人，是你说的吗？任何一个妻子只要这样跟男人说话，这个老公就应该马上摔门就走。对，尊重过我吗？体谅过我吗？这叫讲理的人吗？这话听着不寒心吗？我们再说第3句话，老娘脾气不好是因为你惯的。咱都不说这人感不感恩，咱就把这3句话摆在桌面上，往这儿一听，您是个讲理的人，您觉得说出这3句话的一个女人，她讲理吗？我就因为她应该宠着我嘛，谁知道她凭啥？不是，我说她可以宠你。但是你这3句话，我们摆在桌面上，把这个事儿一说，把这个事儿的性质说完之后，你还觉得你没错吗？
不考虑家庭成员的感受，只考虑自己的一意孤行，什么性质？这婚你还不离，你干什么？为了孩子。为了什么孩子啊？因为他是拿我当对，免费的保姆。怎么了？所以这就是你认知里面的最大一个误区。那我已经是尽力在改了。为了孩子，这种母亲就不能要。因为我跟那孩子感情还算可以啊。只是还算啊，跟你弟才叫真感情。你如果说真爱的话，就是你弟。我不说了，如果你讲理的话，我要是你，我该怎么给他弄钱，给他怎么弄钱去。按米娜老师说的，对，就整10万就行，10万，都不要多，因为那10万是您的，还有这10万是先生的，咱是讲理的人。那今天我就要您一句话，什么时候把这10万块钱还给你的家庭？我没说还给你老公啊，还给你2个女儿，还给你老公，还有还给你自己。这10万块钱什么时候还？对吧？你借出去的时候，拿出去的时候是一瞬间，现在您把这要回来。来，编导拿张纸来，您给打一借条给老公。夫妻对呀，不是打借条，打借条，因为在婚内你偷了他10万拿出去了，所以你现在欠他10万块钱，您把这借条打上，还款日期写在这上面，这事儿我觉得可以过嘛。就我打这10万块钱借条给他，给不给有啥用啊？我感觉啊，有用啊，有用啊，怎么没用呢？你得写日期啊。这个负法律责任呢？这样，你就非得让我还吗？大姐，我说一下啊，你换位思考一下，现在姐姐遇到难处了，弟弟哪怕出去借去或者找朋友想，我先替姐姐拿10万块钱把这个矛盾先解决了，行不行？该咋是咋的，我要是抄他要，他能给我。我现在不要说应该，就是说这样是不是对等的？在你的认知当中，不用说应该的，我这么帮我弟弟，我弟弟肯定得这么帮我。你这么想，你掏这20万背2年的骂名，我觉得在你心目当中才是对的。另外，他刚才这句话也证明他弟弟拿得出这10万。你哪怕回明说你姐夫闹都不行了，先给我拿10万，我把这平了，回头想着我再给你，你弟弟会掏这10万吗？会掏吧？那要去啊，要去。先把你老公抹死平了再说别的，好不好？你怕人夫妻日子过不下去，其实他对散伙了。我好几次想张嘴了，我就是没好意思。你说我也想跟他缓和，他不想缓和。所以把借条打上，不就好张嘴了吗？对，对不对？感觉你要是让我打借条，咱俩太伤感情了。不，伤啥？你不伤感情。您都没通知，把钱都偷走了，人家都没伤感情。我感觉他还是对我有感情，没有感情他能？他对你可真没感情，你都没听人原话，是因为我考虑到2个闺女的面子。他是不理性，他要理性的话，他就知道不能再跟这样的妈混下去了。孩子是越混越差，不懂感恩，不知好歹，分不清内外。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哈，你跟丈夫冷战2年，还在做全职宝妈，大女儿其实都要读大学了，小女儿在2年前也是小学2年级的学生了，为什么不想着我做份兼职，每个月我自己把薪水交给我老公？我说你看，这是我的态度，弟弟啥时候还我也给你，弟弟还之前我自己现在出去打工把这个窟窿填上。我考虑过找工作，他不让啊，我家大的也得我接送。你啥都没做嘛，所以这就是让你不要再犟嘴，不要再嘴硬了。你老说我想过打工这事儿，我想过，我跟我弟弟张嘴要钱，我想过，就等于你什么都想过，然后你什么都没有做，什么都不做。谁说的？而且、做什么了？人家把20万拿走了呀！是，这怎么对？你什么都没有做，然后你反过来要求你老公，我态度都这么诚恳了，你为什么不回家？为什么不？对，等于你什么也没干啊！最有意思的是，你要是听你老公话的人，你就不会把20万给你弟。可是你却说我之所以不工作，是因为我老公不让。你怎么又这么听话了呢？你老公是2年以前不让，那10多年不让，他现在等于是我也不好意思跟你说什么，我就闷头挣钱，为了孩子我得挣钱，家里要用钱是我老爷们儿，我得套得出钱来。是这2年人家不言语了。我夫妻之间，我寻思我好好那啥玩意儿，咱俩好好沟通沟通。这不是挺好的沟通吗？是，沟通的前提是讲理，而不是一方说的决定就是决定了。我们现在都讲理嘛。那我就想问他，用写欠条吗？我用给你写保证书吗？用。好，漂亮。你现在就来，请回，请回。来，2位你们来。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，张先生38岁，来自河南，家电清洗；陈女士33岁，来自河南，主播。他们遇到了什么样的情感困惑呢？我们结婚11年，他老是怀疑我外面有人，我出去聚餐他还要查岗，
他挣钱还不积极，我感觉每天都被压得喘不过来气。我是对他一见钟情，十分喜欢，但是他的工作让我十分不放心，所以我想让他帮我生个儿子，他不同意。我的工作比较特殊，他比较敏感，但是他的做法让我很窒息，我当时就不应该同意结婚。他想我不努力挣钱，只要他给我生个儿子，我就会加倍努力挣钱。为什么来？你看嘛，我们就是当时就是经过别人介绍认识嘛，然后当时的话我是不同意的，然后因为家庭的压力，然后我们家的话是3个女孩子嘛，我爸意思就是说招一个嘛，然后就是没办法，就是也防止就是说再介绍人给我认识，让我去相亲嘛，然后我就当时的话就同意了。同意之后，然后我就去南方打工，然后就是3年之间没有回来嘛。后面就是他在我们家就是一直去帮忙，因为家里没有男孩子嘛。然后家里的农活什么，然后都是他过去帮忙干的。然后不管是有什么活他都去干。然后我爸就说：“你回来结婚吧。”然后我就回来了。回来之后，回来之后结婚嘛，结婚之后他就对我一直不信任，他就说我外面有人什么的。你这个哭是因为嫁给他哭，还是因为他不信任你，你哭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就感觉就是他对我不信任，就是你出去吃个饭，他都给你打电话说你又出去吃饭，又出去跟谁鬼混去了什么什么的。你想上一天班了，不可能说不吃饭就直接回宿舍睡觉吧，对不对？出去聚个餐，他就让我拿手机照一圈，看都谁在那儿坐。每次都需要这样吗？对，每次都是这样的。如果不这样呢？不这样，他就说我出去跟人怎么样了，导致我现在我大女儿不是11岁了嘛，然后现在就没有安全感。他一直就说你妈又跟别人怎么样了。真是过了。为啥呀，张先生？可能因为我的经历吧，我爸去世的早，我妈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改嫁了，跟他认识了之后，他去了南方嘛，去了南方就把我拉黑了。最后我又想办法知道他的另一个电话号码，打了几次，他又把我拉黑了，一直在那3年多吧，就不怎么联系。他回来，在我的努力下，同意结婚了。我就问他，你在外面这3年多对我一直不怎么理，是不是谈过男朋友？他说没有。那最后结完婚了，他才说在外面有个网恋。从那个时间对他一直就不放心了。那您这算是入赘吗？算是。所以女生，你那3年拉黑他或者不见他，什么是不想嫁他还是想？不想嫁他，心理上有抵抗嘛。毕竟是相亲，你在外面上班的话，就是感觉不想经过相亲嘛，就想自由恋爱的那种。然后当时的话，确实有那个网恋，因为当时 QQ 的话比较发达嘛，但是一直就是没有奔现。那我接着问啊，实际上面按您这个说法是不太愿意嫁他的是吧？对，被迫的。对，因为我爸嘛，他就是以死相逼的那种，就是农村嘛，就是没有男孩子。懂了。所以这个算是入赘的女婿。那你们孩子跟谁姓啊？跟他姓。入赘的话应该跟您姓啊。因为是我爸让我就是结的婚嘛，然后我就比较抵抗我爸，然后不管就是我老公做什么，然后我都不参与意见。生完孩子姓什么我都不管。这个不算入赘，入赘的标志就是跟着女方姓啊。等于这个婚姻从开始的时候就埋下了不幸福的一个影子嘛，是这样吧？是。其实你挺介意他那3年有个网恋的是吧？对。你在乎这个？在乎。因此现在也不相信他是吗？对，他一直就不相信我。然后上班，你看早上起来，女生嘛一般都是需要化妆，需要时间嘛。他打电话，他就在那儿给你说，就让你上厕所的时间都没有。然后下班了，大比方就是说8点钟下班，然后8点01他就要给你打电话，就是确认你在哪里。就感觉他整天就感觉掌控欲特别强，感觉就像那孙悟空一样压在那五指山下一直出不来的感觉。除了这个他不信任你，还有别的吗？有。他现在就是有1年多嘛，然后他就在家里就不出去，他不是干那个家电清洗嘛，然后1个月的话也就2、3千，有活就干，没活就歇。你看现在的社会多卷呀！你还有2个姑娘需要养，家里面也需要开支嘛。怎么说就不干，就是说
我就这样，你怎么样吧？那我不干的原因，我给你怎么不说呀？你没有经济条件，你有什么需要去我去那你不干的生？原因是什么呀？我想让他给我生个儿子，他不同意。不是，又不是他生的问题，生男生女不是我要生3胎就是想要个3胎。那和你不上班有啥关系？你想要3胎，不更得上班赚钱吗？就是我朋友吧，我们一起有时间吃饭的时间，朋友了或者我们那边的家人说，有2个女儿了，要个儿子，然后我就跟他商量，要个3胎，好好挣钱啊，好好工作呀。我想让他同意的话，我就不是，那你努力工作就好了嘛。你先把钱挣来呀！你没有钱，你用什么去生？用什么去养？那以前我挣钱的时间跟你商量，你也不是也没同意吗？那个时候那个还小呀，你妈带吗？你妈又不带。不是，那第二个问题又出现了嘛，就是他同意生3胎，如果再是个闺女呢，你怎么保证这一胎一定是儿子呢？生什么又不是你说了算，我说了算。哎呀，还有啥让你不满意的？今天都把它说出来。我们在我妈那边嘛，然后我婆婆也不用管，然后我2个女儿都是我妈带大的，然后她就说我爸老是给她丢脸色，怎么样？你想她不上班，然后她在家歇着，老年人就想着现在生活这么卷，到处都需要用钱啊。我爸妈年龄也大了，他妈妈年龄也大了，然后我爸就意思就是说让她出去找工作干活嘛，他就嫌我爸给他丢脸色了，什么样的。以前我不是每个月都给他个3000、2000吗？就现在的1年多没给他。以前我说过吗？哎，这1年多为啥不给了？是挣不到钱了，还是说以前不是那个做生意赔了，还欠了几十万，把账还了之后，感觉到没什么压力了，就2个女儿嘛。我想让他再给我生一个，他不同意。不是，你就抓紧挣钱，再讨论生孩子的事儿呗。他是光想让我给他生完之后他再去挣钱，那可能不可能啊？你都没钱养。还有就是他说话老是说大话，就是说一说就是等我有钱了，然后你过生日我给你买个什么东西，然后买金镯子啊，买项链呀，他都没有兑现。你说让我怎么去给他生，对不对？我倒是想给他生呀，他给我机会吗？那刚开始呢7、8年我对你不好吗？你对我哪里好了？你的化妆品，从结婚到前7、8年，你这套没用完，我那套就给你拿回来了，你超过这些吗？那都是过去式，我要的是现在。我没结婚之前我还说我挣钱我想怎么花怎么花，得跟你结婚之后呢，1块钱需要掰成3半。那就这1年多，这是1年多，你还想让我忍你多久？你掌控欲这么强，你掌控了我11年。来，我问一句啊，女生有一句话说的特别好，你掌控了我11年，为什么前10年没有这么大的反弹，在第11年上你有这么大的反弹？因为他非让我给他生儿子呀。就是因为生儿子这个问题，他们家嘛就他一个，没有父亲了嘛，然后就剩一个妈妈，然后我婆婆自己一个人在家，他就说人家就是同学什么的就嘲笑他，就是2个女儿嘛，毕竟是农村嘛，然后就说怎么样，然后有的还说的更难听，你知道他们怎么说？他们说就是说是我的问题，说我不能生什么样的，但是我说我不在乎。张先生为什么一定还要拼个3胎啊？你到底是为了要儿子，还有其他的考虑啊？想要个儿子吧，就想要个儿子。对，你怕你媳妇儿跑吗？怕。为什么怕她跑呢？因为我比她大几岁啊？6岁。就因为这个她就跑啊？对。刚才你媳妇儿说了一句话，说我倒是想生呢，你得给我机会。这话我们怎么理解？你指的机会是说她对你好坏，还是别的什么？就是他首先要挣钱嘛，你没有钱你怎么养活一大家子，对不对？改变他现在的生活状态，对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现在你在做主播是吗？对。挣钱多吗？多，比他要多。现在家里的话就1年多都是靠我在养。这1年多他没工作了？对，他就是靠家电清洗，就是有人打电话他就出去干，没人打电话就在家刷手机，躺平。一个男人嘛，你首先要有责任感，对不对？他现在就躺平的那种。也许他就是这一段时期想休息一下呢，做个调整呢。他调整时间也太长了吧？人家调整1、2个月能接受，你这都1年多了还调整到什么时候？可能每个人的那个心理状态是不一样的呀，考虑过吗？没有。好，张先生一定要生3胎是吗？对。为什么？你老婆可都快跑了，你还在想着3胎的事儿呢。
我换个角度问你吧，你老婆可能这辈子就跟你就生不出儿子，你怎么办？那也要个3胎吧。3胎之后，人家更说你了，那就不管。你要那么想要3胎，按照你媳妇儿的要求，不就是你要振作起来吗？为什么不振作呢？那他不同意。他同不同意现在不重要啊，重要的是你得先振作呀。以前说的那个承诺我的东西需要给我兑现了吧？他不兑现，是不是？他还想让我。所以你现在是玩着命的逼他，对吧？对，怎么逼他就是躺平。一说就是说我在外面怎么样，打比方说，一般的话，同事之间出去吃个饭什么的，你没必要说打电话报备吧。所以我特别想问您啊，陈女士，他现在跟你离婚，你接受吗？他给我离婚，我接受，我就不想过了，因为他没有责任感，我为什么要跟他过下去？哦，这个日子一眼到头了。行，张燕，我觉得按照你们俩现在这个表述的话，离婚对你们俩来说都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呀。我不想离婚啊！我不想离婚。你要就想要个儿子的话，离婚对你们来说不是一个更好的选择吗？对，我就一直想离，他就不想离。你找一个愿意帮你生儿子的女人嘛，对啊，同时且相爱嘛，这不是最好吗？然后对于女生来说也是个解脱嘛，我也不爱你嘛，我也不跟你过了嘛，这不是挺好的选择吗？那你现在养2个孩子费劲吗？费劲呀，肯定费劲呀。女孩子嘛，有舞蹈班、钢琴班什么的，压力已经很大了，是吧？对，我是站在你们俩幸福的角度去想的嘛，为了各自好，对吧？特别是对张先生来说嘛，现在你也不出去挣钱了嘛，你把婚离了，给人家自由嘛，你找人给你生儿子去呗。他不想挣钱的事儿，我想问一下，想花钱的事儿。你是用躺平不赚钱来威胁他生3胎，还是没这3胎的事儿，你现在也就想躺平不赚钱了？这个没想。他就感觉是2个闺女，他就没有动力了。所以就是有没有这个3胎，他其实现在都是一个颓废的、不上进、不想负家庭责任、不想赚钱的男人，对吗？对。那你还跟他干啥？所以我就想离嘛。跟你干啥？这个3胎有关系吗，先生？你自己精神颓废、萎靡，对家庭不负责任，不爱老婆，成天游手好闲，人家跟你看得到希望吗？这和3胎有关系吗？且别说你还想要3胎，谁跟你生3胎呀？这个他就是现在拿那个威胁我说，你不生3胎，我就不出去挣钱什么什么的。所以你看啊，你们两家那个循环模式是一样的，就俩不讲理的人嘛，这家男人不讲理，这家女人不讲理嘛，你以为性质不一样吗？对。这不是一样的性质吗？都不为自己的家庭负责吗？真的是这个先生不对劲，对吧？对，你的媳妇儿已经明确的告诉你了，为什么现在拒绝你的原因是你不挣钱，咱们现在养孩子很费劲，很困难。潜台词就是当你努力了，你挣钱了，家里条件开始变好了，我可以跟你生3胎。但是你现在居然是坚决的不生3胎，我就不挣钱，我就不干活，你不对劲。他是借口，对吧？对，你不对劲，你不是非得要儿子，你不对劲。这事儿应该怎么办啊，波红兄？你们这一对是在爱宝这个场合，我最想劝离婚的，因为你们2个人真的没有爱，是这个丈夫眼里儿子比天大，所以他可以不顾你的感受，大言不惭地说生3胎就要生一个儿子。他现在的摆烂摆给谁看啊？他就是威胁我吗？即便你生了儿子以后，生活婚姻过得好吗？他对你的不信任早就在骨子里了。如果真心的爱一个女人，会如此的去践踏她、糟蹋她吗？你应该清醒了。这样的丈夫靠不住，这样的婚姻不可靠。我是没搞明白，儿子有啥用？儿子能干啥？为啥儿子就可以让你振作，就可以让你老婆不离开？传宗接代嘛。不是传啥呀？你看哈，你妈生了你，你生了2女儿，就算你拼命生出一儿子来，你儿子万一又生出2女儿，这不代不也没传完吗？然后你妈生了你，你不是入赘到人家吗？你传宗接代，结果跑到人家家传宗去了。然后再问你了，你妈生了你，你妈改嫁了，儿子有能拴住母亲吗？所以儿子有啥用？儿子能帮你拴住老婆吗？以前我也没这么想过要儿子，就是朋友在一起喝酒了，还是坐一起喝茶了，老是就提这个事儿，然后就有这个想法。哎，人家老提说你没儿子的事儿是吧？那人家要老提你入赘，你不就离个婚呗？
所以你究竟为什么要儿子？心里真没有想明白吗？是知道这个妻子已经拴不住了吧？本来女儿就没有能留住妻子的心，你想用怀孕这件事儿拖她2年吧？其实男孩女孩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老婆得大肚子。为什么得大肚子？这样她就不用出去了，这样她就不用做主播了，这样她就不会招蜂引蝶了，这样我就安全了，我可以躺平的安全了，对吧？这个占30%吧，朋友说我占70%。所以很多时候是你自己决定要给自己的脖子上拉了一条绳索。你说我要勒，我要励志，然后把自己给勒死。你的生活好好的，你把绳索解开扔掉吗？眼下你需要解决的问题叫内讧。这个内讧是你老婆从头到尾没爱过你，你都没看出人家不爱你吗？一个不爱你的女人是靠孩子能够留得住的吗？是靠你查岗能够征服她的心的吗？你老婆迟早会跟你离婚的，这一点请您认清事实。而你躺平的时间越久，你老婆走的速度就会越快。你说我怎样才可以让我老婆爱我更多一点？很简单啊，兑现你给她的承诺啊。你不就只兑现了点大金链子、小手表吗？这玩意儿买呀！你努力出去洗几台空调啊，你好好出去干点活啊。不就是几千块钱、1万块钱能解决的问题吗，兄弟？我还是那个评价，不对劲，你不对劲。一个能把好几10万债务都能踏踏实实还完的人，而且还能盯着媳妇儿，每次我要检查手机摄像头，我看看他在哪儿呢，或者怎么样。一个这么严谨的人，他会听不出来媳妇儿只是说的努力挣钱就行。你只要不要让我活得这么累，让2个孩子都养得起、负担得起，咱们日子过得稳定，还能有点积蓄，我马上跟你要3胎。不明着说，你先兑现这些年对我说的这些愿望。你说给我买项链不是我要的，你说买的，那你就给我买呀，好几10万都还了，你干了吗？你没有。然后这会儿你用一个特别无理的要求，就是你不跟我生孩子，我就不干活，我就不挣钱。这个我真的很费解。这个干了，但是没以前挣得多。不，人家叙述的是你现在就是不下心思挣钱了。对，他就是不下心思。你不下心思挣，你好几10万都还完了，我就不信你没有挣钱的能力。他有，他不挣。你不得让人家看见哦，你确实能挣钱，让咱们的生活开始变好了。我陪你冒个险，咱们生个3胎，要个儿子。他就是连这都做不行动。对，人家凭什么给你生孩子？你还想拴住人家？拉倒吧！人家自己现在虽然养俩孩子，人自己说养俩孩子是费劲，但是人家好歹在努力的挣钱，让你的2个女儿日子保持一定的水准。你说我挣过多少钱？你说我之前怎么样？你一年挣个10万20万的，你不都拿去还债去了吗？那有什么可骄傲的？那你欠的钱，你应当还的钱，你对这个家贡献有他那么大吗？人家有的看孩子，人又挣钱又养，我不说了，到这儿了。好，可以了。哎，我真的在想一个问题啊，这夫妻俩过日子就是要这样过的吗？我现在不挣钱了，就啥都不是了吗？他这个在过去几年赔了好多钱啊。对，他努力的，他咬紧牙根，他把自个儿榨干了，他还上了吧？我们2个一起还的。对，你也辛苦，你们还上了是吧？对。那你说说他有没有一种原来是个大男儿，我敢入赘到我爱的女人家，为了娶她，我拼尽全力赚钱，我给她好的生活。他以前从来不担心你会跑，怎么这1年多这把年纪了，这经济条件也不好，疯了一样非要让你生3胎啊？他就感觉我他知道你心里看不上他了呀。对，原来你看上他是因为他的钱，今天你看不上因为他没钱。夫妻俩要这样过日子的吗？他以前不觉得没儿子丢人，他现在他觉得丢人呀。老婆看不住，钱赚不上，啥没有，连个儿子也没有，丢人。当然你丈夫现在状态非常不对，非常不好，不能是这个状态，不负责任。但是我们作为妻子，在丈夫很软弱的时候，很差劲的时候，能不能稍微给点鼓励啊？鼓励他从来没有鼓励我，我知道啊，老师都是说我。不，你确实现在有问题啊。但我说这妻子呢，你不能给他一点吗？我有说，但是他不动，他又没鼓励过。从这个白手起家到有了2个女儿，有了不错的生活，到突然经历这种事业的失败，
欠款对你们来说几十万也是大额欠款。现在其实生活刚刚恢复了一定的平静，我是不希望因为这些风波，10几年的夫妻曾经付出投入那么多的婚姻就这么解体了。我还是希望你们彼此给自己给对方一些时间。先生，你也不要这么颓废下去了，你不要拿生儿子当借口，该你老爷们干的事儿。生不生儿子咱都得干，咱努力接单啊，1个月挣个1万啊，慢慢从头东山再起，让老婆重新看得上你啊，这不是你应该做的吗？那妻子不应该做的是给他一些安慰，夫妻把这个难关过去，培养一点你们之间的情谊，咱都不说爱情，不说爱，情谊，同床共枕10几年，咱们之间的情谊好不好？我不希望就这么散了，有一点坎坷咱就大难来了，这夫妻就各自飞。听过那句话吗？人穷志短，真是马瘦毛长。唉，年轻的时候叫人穷志短，也没爱上，入了赘也无所谓，因为得有个女人呐。对，匆匆一面只是在那个环境和条件下你能找到的一个女人，仅此而已嘛。如果那3年你见到了钱，做得还不错，怎么可能还会心心念念的等一个3年间反复拉黑你的女人呢？还是人穷嘛，但是又想要媳妇儿嘛，所以我可以忍嘛。女方这件事儿，其实你非常不厚道。对，为什么你不厚道？或者说你对你自己不厚道？我爸让我说这个事儿，我就答应了，然后我去打工嘛。你那会儿可以不答应去打工吗？还可以再回来吗？或者不回来了吗？我再自由恋爱一个嘛？你没有啊。所以回来了，两个人发现就非常有意思，其实彼此都不相爱。对，对那个穷小子来说，那时的穷小子来说，就是有一个女人热炕头。对于女性来说是同样的，没有了嘛，有这么一个嘛，叫什么有了胜于无。这种婚姻其实挺可怕的，因为在这个婚姻里面是没有光泽的。而在这段感情当中，有人在极力的维护。对，我跟你说，谁在维护？恰恰是你老公在维护。对，而一直不给这个婚姻添柴火的，恰恰是你。是你总觉得我嫁亏了。你大概都没有很认真、很好的试着去了解你先生，你可能都没做这件事儿。但是他在做。一个细节就是，我条件好的时候，我给你的化妆品买的，什么时候是空了你开口要的？这可不容易。对，这个为什么不容易？就是你老婆现在用什么化妆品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啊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啊。就是男人当他这样的时候，其实是上了心了。对，你看不到。那接下来的问题就出现了，你现在见过钱了。即使是还债，还个几十万也算见过钱了。对，为什么还这样？你是爱上这个女人了？他爱的，还是什么？他爱。那我得出的结论就是，他是有爱的。对对，他爱，所以他才守她。对，痛苦的是这个女人从来没有爱上过。对，像我和我朋友开店，头几个月挣了几十万吧，我就抽包烟，其他的钱全部都给他了。是啊，所以他没有爱上你嘛。这是我们要核心表述的嘛？所有的一切，就是因为你的妻子不爱你，这个是特别可悲的。你不像他们啊，彼此是爱的，有责任的。他再难，他靠着这个爱去补，可以补很多的短板，补很多的东西。所以你们的婚姻那是靠什么支撑啊？对你来说是爱，对这个女生来说就是其他的东西。所以这个才是这个婚姻最可悲的。人家说患难见真情啊，人生低潮，男人碰到事儿的时候是最见人的。你把这个事儿想清楚，然后你想我还值不值？哎呦，就是你丈夫对你的爱哈，能强烈到站在这个舞台上，你开始哭了，你的丈夫第一反应是走到你身边，用他的袖子想帮你擦眼泪，你把他推开，他把你捧在心尖尖上，可是你不领这个情。你对他拒绝的越狠，这个男人就越不知道怎么办，只能想我用最老土的方法吧，让这个女人再怀上我的孩子，她就不会抛弃我了。你们要好好考虑考虑，反正你们的命题特简单，同意打借条，咱就出来；不同意打借条或者不给人打借条，咱就别出来。你们俩之间特别简单，你愿意陪在他身边，
鼓励她站起来，你们就出来。因为我觉得这个丈夫肯定是无条件的、不愿意分开的嘛。对他不愿意。你都这样了，我就不跟你过了，对吧？你们就别出来。谢谢你们啊，请回，请回，请回。谢谢老师的点评。哎呀，特别感慨啊，就特别感慨。表面上听的全是关于钱的事儿，对。但你把钱扔掉之后，你发现全谈的是情。哎，来吧，预测一下吧。欠条会打吗？人会出来吗？会打，会打。对他的这一种触动还是很大的，肯定。10万值。来，请开门。肯定在门口了。啊，没了。啪啪啪打脸，哎呀，真没了。到现在为止没想明白，说这借条我还是不打。不是，你看他没来，咱就说实话，真让你打欠条吗？你这个话，只要你说我能打这欠条，你老公也肯定态度和台阶，态度啊，他刚才能瞬间就问出那个话，你用我打欠条吗？他是有恃无恐，对，有恃无恐。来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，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，不收取任何的费用，小心被骗。你们觉得这一对河南夫妻的走向是什么样的？我认为这个妻子还是接受不了，不出。你准备作弊打小抄，只往那儿看是吧？不是，我本来想着的是不出，但是他们俩走向那个门的时候呢，她搀住了自己丈夫的胳膊，所以也许有一线转机能出。哎呦，这有点场外了，这就是玩游戏来说，这就场外了，还有别的提示？不是，走的时候这个我也看见，我也觉得我的不太好猜，但是没事儿。跟票房没关系，不是，我这2天我发现了，我预测什么不中，我这2天不出。来，请开门。你看，哎呦，好，这一对出来了。哎，我这2天都是反着的。对，出来。哎呀，我这心里舒服点，要不然太凉薄了。其实我真觉得他们出来比那对出来好。对，还是有情谊。你怎么出来了呢？我就感觉他对我付出挺多的，忽然想明白了是吧？对，真真诚诚的抱一次吧。对，抱抱吧，我们一起见证，拥抱您的妻子，好好抱，好好抱。哎，这是，哎呦，这叫真拿下。哎呦，抱得真紧。哎呦，挺好，挺好啊。哎，这回行了，让他了。来，那手拉着就怕跑了，是吧？好啊。其实我刚才都想在这上面说了，生不生儿子都无所谓，只要有安全感就行。懂你。刚才就说你不对劲。其实他只要爱你了，他不会跑的。我刚才说，这是一对我最想劝离婚的夫妻。此刻我把这个话收回，但是希望你们清洗一下自己的婚姻，或许真能清洗出爱情。祝你们幸福啊！谢谢。来，请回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哎呀，挺好。好，舒坦是吧？要分开了，感觉太凉薄了。对，好。哎，你那句话特别好，哪句？什么情感生活有烦恼啊？对呀，打开电视看爱宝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了又一期的《爱情保卫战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好。